欢迎收看04大儿女生暑假农村的慢节奏生活不懒。好几天没下雨，今天奶奶浇地。门口有爷爷卖菜子，当时可想要发家，拿出奶奶腌的黄瓜。盛菜吃饭，最近喜欢吃白荞的，有点咸压一样。用光盘证明，院子里的草比菜长得都快。偷吃块奶奶的红豆饼，挑个最喜欢的。奶奶看我饿了，提前做饭。奶奶不喝，我喝。已经流口水了。奶奶调的好有味儿。大风来袭，赶快下雨吧！我也来听听八卦哈哈。在家真是一顿接一顿。饭后陪奶奶扭一扭。